闺女，你去楼底下超市给我买点纸。啥？今天我朋友给了我一盒糖，说是从国外带回来的奶片。我尝了一颗，挺有嚼劲的，就是没什么奶味。然后我从嘴里拉出这么个玩意儿，喝不完的哈 K 喝，吃不完的哈 K 吃。哎，老妹儿，你干嘛对哈 K 那么好呀？你看他都胖了。你不知道，养胖点，过年好吃狗肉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拿去吃吧，吃啊，吃。哎呦我的妈！您好，请问您是刁先生吗？我是啊，你都玩吧？既然今儿来相亲，那就不整虚的了啊！我跟你说，我天气特别好，北京8套房4辆车3保姆，想追我的女孩从这儿排到埃塞俄比亚，你想跟我在一块儿吗？您要求应该挺多的吧？那是必须的，给你5秒钟时间，你让我记住你，你就有机会。5秒啊？是啊。那我尽力吧。好啊。拜拜了您嘞。最近呢，有人给我发消息说自己家的狗子不喜欢吃狗粮，挑食怎么办？其实狗呢是一个特别懂感情的生物，我们一定要安抚好它的情绪。吃饭吧啊，吃吧，快吃吧，那它就吃了。你要再看一看这个狗，老狗去吃饭去，吃饭了，吃饭去好不好？啊，吃不吃啊？不吃的话，我们也不能凶它，我们就拿出我们家厨房的刀。吃不吃啊？啊，这种问题需要讲很多遍吗？大家都吃完了都快点，还不行的都。差不多了，哎呦，快点往下哟，调上真大劲。怎么小说头天的调安上空调了？这个是人家那个越大越风的，我这个是越大越热。你装个什么空调嘛？那不就是墙上挂这个？哦，墙上挂这个，那咱这个家庭俺一个俺了，俺还有个大的，你看看吧。哎呀，媳妇儿出门培训了，我这个心情啊是无比的不太好啊。Hello， 喂，前台帮我倒一杯咖啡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不是前台吗？我是人力资源总监大曹。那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不知道，你是谁啊？很好。还好他不是我是谁。别让我抓到你。吐，关门。好，放水池里。好的，上来。医生，我想找你看个病。不好意思啊，我问你一下，你是只会说方言吗？医生呐，实不相瞒，虽然我的普通话说的很撇，但是我的粤语说的很门好哦。什么？你还会说广东话？都是不晓得你听不听得懂这种很洋气的话。那你说来听一下。那我先找下调调哈。问世界是否只身最高？
底说不说？我找到调调了，说来就来。医生，我係生病啦，我的感覺呢，就是我的氣息頭、靈兒間、螺絲櫃，還有我的導拐肌、篱笆骨都好痛啊！醫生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知啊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做乜嘢啊？这腕屎不管怎么扔，都是斜面朝上，鞋底朝下。于是我产生了一个想法：假如我把腕屎的2只鞋底粘在一起，然后丢出去，2只鞋的鞋面都要朝上的话，那我就完成了一个永动机。喂，你别笑。当你和你妈妈视频的时候，当你和你对象视频的时候，我老爸要求很高的哦，能不能让他承认你是我男朋友，就看你表现了。放心吧，他会认可我的。叔叔你好，我是阿姨的男朋友，不是，我是阿姨的儿子，不是，我不是阿姨，我是您闺女的儿子，不是，我是您男朋友，不是，我是闺，不是，我是，你是我女儿的男朋友。谢谢叔叔的认可。我前面的视频说味精没有毒，也不致癌。有人说味精是化学合成的，不可能没有害。首先，这话就不对，并不是化学合成的都是有害的，也不是说天然的就是无害的。其次，我们现在吃的味精并不是化学合成的，而是像酿酒、酿醋一样酿造出来的，使用的原料也是大米、小麦、甘蔗、甜菜等常见的食物。化学合成味精比酿造生产成本更高，你想吃到化学合成的味精也不容易。点赞加关注，了解更多健康知识。